飞达海外总部要设伫台北市林的科技园区 T17、T18基地。台北市政府甲成功领袖顶礼拜嘛已经签解约协议书。台北市副市长李树川是表示讲，双方解约的金额是44亿3千多万。经过2位的这个会计师大概审查的结果，那原来他们提了大概44.7亿。 那经过审查，大概减少了4000多万，大概是44.3亿多。那原则上，他们缴来的权利金，包括税金，大概有34.5亿。那如果这么样子，大概这个折起来应该是9.85亿。 对解约的进度，李树川表示讲，今仔日晡伫下班之前甲成熟的解约协议书公文就会送到台北市议会，望讲拜三会当来拜审哦。那通过的话，成熟拜四会开临时的董事会，拜五就会签终止契约。另外，李树川嘛指出讲，台北市长蒋万安会伫这个月甲回答不动产相关的部门的副总裁来见面，望讲明年中黄玲芬搁再来台湾进前，就会当动工咯。